观看奇思妙想频道的观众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这期视频讨论室外温度低于65华氏度时，为什么不能使用普通空调系统。65华氏度是一个总的概念值，通常它是一个范围在65华氏度左右。因为每个厂家设计的参数不同，以适应不同地区的市场，空调适用的高温范围和低温范围都有所差异。有关高温范围主要是考虑系统的负载承受能力，室外温度过高达到空调的使用极限，空调压缩机就会停止工作，热保护起作用。关于这方面的内容，我已有一期视频，大家可以参看。而室外温度过低达到空调的使用极限，会造成蒸发器表面结霜和结冰，严重时结霜和结冰会延伸至压缩机，造成压缩机部件损坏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请订阅我的频道奇思妙想，这样你就不会错过任何一期新的视频。所有空调工作原理都是相同的，制冷剂在封闭管道内循环流动，在冷凝器端，制冷剂释放热量由气体变成液体，释放的热量排放到开放空间；而在蒸发器端，制冷剂吸收热量由液体变为气体，被吸收热量来自封闭空间，因而封闭空间的温度降低，循环往复。在这一过程中，冷凝器端释放热量与蒸发器端吸收热量是平衡的。了解了空调工作原理后，为了便于让大家理解制约空调在低温工作的因素，我们讨论一下空调工作方式。空调工作方式有两种，一种是空调在正常工作中，冷凝器端的气液饱和点温度始终保持在32华氏度以上，冷凝器表面没有结霜和结冰现象。普通家用空调属于这种工作方式。空调工作方式二是空调在正常工作过程中，冷凝器端的气液饱和点温度在32华氏度以下，冷凝器表面有结霜和结冰现象。这种空调工作方式必须有除霜装置，冰箱和冷冻室等属于这种工作方式。当室外温度降低时，在高压枪端，室外温度降低，高压枪制冷剂压力减小，气液饱和点下降，制冷剂与室外温度差减小，释放热量减少，过冷 subcooling 减小，压缩机出口压力和温度都会降低。而在低压枪端，随着高压枪气液饱和点的下降，低压枪气液饱和点随之下降，蒸发器表面温度下降，回风温度与蒸发器表面温度差上升。室外温度降低，室内温度也会相应降低，影响了热量供应，超热 superheat 上升有限。如果室外温度降低超过临界点，低压枪气液饱和点就会低于32华氏度，蒸发器表面结霜和结冰，会导致通风变差，引起连锁反应，直到压缩机损坏。保证空调正常工作的条件有两个，一是压缩机入口是气体，二是流量阀入口是液体。我们定的目标设计参数：一、室外温度假定为95华氏度，室外温度是不断变化的，每天都有可能不同，不是人为可以控制的。根据产品的投放地区，设计时室外温度参考点有所不同，可以是95华氏度，也可以是90华氏度等等。二、室内温度75华氏度，这是我们的目标温度，相对恒定。蒸发器气液饱和点温度40华氏度，这个温度是相对不变的，主要是考虑效率和防止外部条件的变化，使气液饱和点低于结冰温度32华氏度。如果选得偏高， delta T 下降，制冷效果变差，效率降低。如果偏低，室外温度的下降或者通风的变差，会导致气液饱和点低于结冰温度32华氏度，所以40华氏度被普遍认为是较为合理的数值，普通家用空调基本采用这个数值。第四，鼓风机排风400 CFM 每冬，
这一数值也是目前空调系统普遍采用的。根据上述设计参数，我们可以选择压缩机的额定功率。第二，流量阀开口的尺寸。流量阀开口尺寸总是与压缩机额定功率相匹配的。三，制冷剂循环管道直径和长度，包括冷凝器管道长度、蒸发器管道长度和连接管管道长度。四，室外机排风扇的功率和转速。五，制冷剂的重量。这5个参数确定之后，空调的性能就被确定下来，包括超热 Superheat 和过冷 Subcooling， 蒸发器气液饱和点和冷凝器的气液饱和点。此例中，低压腔端温度变化范围35华氏度，它是由75减去40得到。设计和测试空调系统时，一般采用蒸发器端的 Superheat， 这个参数相对稳定，不受环境变化的影响。此例中，假设蒸发器端的 Superheat 是10华氏度，蒸发器端 Superheat 加上气体管道的温度升高就是系统的 Superheat。 系统的 Superheat 受环境的影响较大，但是能反映空调系统的真实运行状况。如果气体管道温升是5华氏度，系统的 Superheat 就是15华氏度，它是蒸发器端的 Superheat 10华氏度加上气体管道温升5华氏度。一般压缩机的入口温度要求低于65华氏度，所以低压气体管道温度也要小于65华氏度。这样蒸发器的温度变化余量就是大于25华氏度，小于33华氏度。其中33华氏度是由65华氏度减去32华氏度，25华氏度是由65华氏度减去40华氏度得到。而室外温度向下变化的余量是大于62华氏度而小于70华氏度，其中70华氏度是由95华氏度减去25华氏度得到，62华氏度等于70华氏度减去8华氏度得到。我们通常留有余量，所以不取62华氏度，而是选65华氏度。由以上过程可知，每个空调设计参数选择的不同，其要求的室外最低温度也有所不同。制冷剂超热是保证进入压缩机的一定是气体，但是超热的增加会减小室外温度的变化余量。反之，如果使超热降低，则室外温度降低范围增加，也不会导致蒸发器表面结霜和结冰。为此，可以在压缩机的入口端加入储气罐，英文称作 accumulator， 它的作用就是阻止液体进入压缩机。同样，通过调节通风的方式，也可以阻止蒸发器端的气液饱和点的下降。例如，在迷你分离式空调中采用了储气罐和调节通风大小的方式。压缩机出口端加入储液罐，英文称作 receiver， 可以阻止气体进入流量计量阀。储液罐多用在商业空调当中。